来的。这个人流量应该和香根差不多。OK， 我终于到了小田园站。一进这里就发现游客不多了，大部分应该都是本地人。然后小田园其实我觉得算是一个比较大的站，也是一个比较大一点的城市。小田园是有新干线的，然后的话，很多人去箱根啊、富士山啊都会在小田园中转。对，大多数人可能把它当成一个中转站。然后这一次的话，我是要住3天，然后在这3天里，我刚刚已经去了不到半天的北镰仓，算1/4天吧。对，看小田园站，挺大的，里面什么都有。我现在要去我的 Airbnb check in。这是小田园的巴士站，我觉得比我想象的要热闹很多。但我估计走出车站这个圈子之后，可能就没什么人了。我说的果然没错，刚从小田园站转过一条街，立刻就开始没人了。那我觉得我应该是来对地方了。这离小田园站也就刚走100米左右，就进入居民区就开始没人了。忘记拍视频了，因为刚才我去拿完钥匙，他们2个人带着我走到这边。然后这个在4楼，它没有电梯啊，因为我这次背包1个人，所以无所谓。然后我喜欢住在顶层，它这1楼还有2楼和3楼的房间，都是一个价钱。我喜欢住高一点，入门一个玄关，然后这边还是往后一点。我背这个包转身不了，然后对做饭的地方，冰箱，然后这边应该有一些碗碟，对，都有。洗衣机，这个是我需要的。OK， 卫生间和那种便宜的旅馆其实一样的，不大，但是我1个人也够了。这个很深啊，感觉可以泡澡。OK， 然后的话，屋子挺大的。这边有放衣服的柜子。对，这边有柜子，这个柜子锁住了 ，staff only。然后，一览无遗，但是很大。然后我看一下啊，这边有电视，这边是坐在地上看的。3张床，这个3张床，不过我就1个人，所以他们应该就准备了1床被子。OK， 暖气已经提前打开了，然后就是外面。好，那 room tour 就这样，我收拾一下。我出门了，现在还不到6点，已经进入了懒觉时刻。今天实在是太累了，去泡个温泉解解乏。现在我要去的是箱根的天山汤治乡，箱根非常有名的一间日归温泉。晚上的小田园除了主街，其他地方都是很安静的。我现在要去坐公交车，去坐巴士。在车站时候有个大叔看我一直在查手机，以为我不知道坐哪个车，还帮我看，等车来了提醒我上车。下来之后要走一段路才行，这一段路哇全都是车，不会是都来开车泡汤的吧？那人是有点多。这下面流的应该都是温泉水，这个应该就是天山汤治乡。这边有个机器，要在这里买票。成人1450，然后会有这样一整个门票，然后我看很多人都是自己手里拿着浴巾。这就是入浴的地方。为什么我刚刚打车了？因为泡汤泡着，发现
错过了一班巴士，然后下一班要1个小时之后8点多。我想想算了，然后就打车。本来想下个 app 打车，他这边用够。然后正好我在门口的时候，发现有一辆出租车，哎，刚好送客到门口，哎，我就问他走不走，他就走了。然后我打车到了香根汤本站，泡汤花1400，打车花1000。快说一下刚才天山汤之乡泡的感觉，90%都是日本人，带孩子的都很惬意的在那里泡，然后老外感觉有来打卡的，但是不多，感觉外国人也就占了10%，干净，里面有休息的地方，但是不是很大。但是泡汤的地方，男汤的话有2个大的室外的温泉池，有2个小的室外的温泉池，足够泡了。人虽然多，但是不拥挤啊。洗澡的地方也有一些，然后洗澡的话是有洗发水，但是没有沐浴露，它只有白香皂，每个洗澡的位置都有一块白香皂，然后大家共用的。我觉得我是没用啊。然后我觉得天山汤之乡就是，你们在这边玩累了，然后晚上过来休息一下，泡一下，我觉得不错的。不能拿它和温泉乡那种，日本蜜汤去比，把它当成一个比较 local 一点的大众的浴池。泉水我觉得反正不错，够泡，泡得很爽，不然我也不会出过巴士。找到旁边一家烤肉店，先吃一点。这个是猪大肠，这份是牛肉，这份是牛里脊。他家肉的品质很好，我这些加起来不到4000日元，还有1杯酒。牛肉基本就是刚变色就拿回来，剩2块猪肠，烤太硬了，实在吃不下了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儿，很快乐。早上好。昨天没注意看，这桌子上有他们的 guest book， 入住的人给他们留言。最早的时候应该都是我看到19年、18年的留言，这一本已经都写完了。来自世界各地的人，这边的话是一本新的。这是哪位朋友的 ？Frank， 在25年写的。我之后也会写一下，留一个脚印。好，我们先出去吧。今天打算出去逛逛。今天是礼拜1，大家应该都在上班吧？小田园的街道就是那种非常非常有生活感的街道。我觉得我很喜欢这个小城市，没有来错。我手上提着袋子，我把我的浴巾都带着，因为万一我想去香根泡日归温泉，我就直接去了。本来在 Google Map 上搜了一个尼泊尔料理，尼泊尔咖喱，然后听说日本的尼泊尔咖喱很好吃，本来想去吃的，但是走错了，走错店了。坐下来一看菜单，发现不对，而且还是一个日本老奶奶做的，然后里面就3位食客，一看都是常客，因为他们都聊得火热。然后我就点了一份猪肉炒杂菜，随便吃了一下，但是味道很好，而且还便宜，都是现炒的。然后吃完了，那个有一对老奶奶夫妇，还有一个大叔，还找我聊天，就是简单聊一聊。然后那个大叔之前在上海往日本进口鱼肉丸，然后他们还知道今天是中国的春节，然后我也跟他们分享了一下我的旅程。现在我就要去往海边走。小田园有一个
很小众的景点，叫海之门，就是在海边一个，应该是类似于一个桥洞之类的吧，反正往那边走看一看。这家屋顶上好多鸽子啊！这个就是地图上写的海之门啊，其实它应该就是一个防海啸的通道。这边是个堤坝，然后上面的话也是公路啊。这个门的话平时开着，估计有海啸涨潮的时候就关掉了。这个海岸上基本没什么人。我现在等巴士去香根汤寮。香根汤寮，我在这里坐车的话，其实巴士可以坐到一个叫塔之泽这一站，然后走300米就到了。还有一种方式就是直接坐到香根汤本站，他们家有免费的接驳巴士，每20分钟一趟，提前查一下时间。最后一班车应该是9点多。对，我就直接坐到塔之泽了，就不坐他们免费的巴士了。前面就是香根汤本，有点堵车。OK， 我刚刚下车了，在塔之泽站，可以看一下。然后我是直接从小田园坐巴士就过来了。这边巴士还是挺多的，毕竟香根是旅游胜地。然后来的时候路过了香根汤本那一片，人不少，游客区。然后看这边车，其实香根汤本这附近都有一点点堵，不过也算能通行。所以说住小田园过来公车半个小时还可以。这边应该都是泉水吧？我天哪，全是上坡。这附近也有很多的这种小的温泉旅店。刚才那边啊，这300-400米不是普通的300-400米。这边有一个岔路，不要走错了。有一条是往前面去的，然后有个很隐蔽的一条小路在这边，然后这有一个牌子，记住这个牌子，再往上走。我看有些人还拎着行李箱来的，我觉得年纪大的话就，我不知道他那个接驳车是不是从另一条路开上去了，应该是。年纪大的话就不要尝试跟我一样坐巴士了，去坐他们接驳车吧。到了，它门口有个停车场，这边有个车站，这边应该是入口，香根汤寮。里面有个小园子。这是他们馆内地图，还挺大的，还是男女分开的，有很多休息区，然后有很多私汤，但我没有打算泡私汤。泡汤泡到天黑，这次泡得太爽了。那边都是私汤，今天我泡的是公共浴池，晚上人都多起来。我现在打算去坐他的接驳车。刚刚外面有点下小雨。比起天山汤之乡，我觉得今天泡的比较舒服。第一点就是交通，
它离箱根汤本站比较近，有巴士，还有自己的接驳车。天山汤治乡的话，像我昨天错过了7点的车，就只能等1个小时，不然就打车。正好他们接驳车来了。刚刚没时间录视频，一切都发生得太快了。我刚从温泉出来就坐上了接驳车，然后3分钟就到了箱根汤本站，然后立刻搭上了去小田的电车，所以我花了20分钟就从温泉到了小田站，比我坐巴士时间都要快。然后我泡箱根汤疗泡的还是挺爽的，我觉得比我昨天在天山汤治乡泡的要好。第一点可能我不知道是不是我白天去的，3点多，然后5点多才出来，从泡到天黑。然后里面人没有昨天天山汤治乡多，可能因为昨天是星期天吧，今天是礼拜一，然后感觉外国人的比例要比昨天要高一点。昨天大多都是本地人，今天的话大多也是本地人，但是外国人是有一些。然后里面的池子都挺好的，他们还有单独的2个单人的泡汤池，反正今天很舒服，而且它里面休息空间很大。我刚刚把我在横滨住的1晚取消了，因为我太喜欢小田这个城市了，所以我会在这里住4晚。对，然后现在天有一点点下雨。小田园城很多地方还没有去呢，像小田园的天守阁现在就可以看到，然后明天我会去一趟热海，剩下的时间我就想静静的在这个城市里走一走，休息休息，不要太赶。然后箱根汤疗的话我可能会再去一次，因为对我来讲真的太舒服了，所以我推荐你们在箱根附近的话，天山汤治乡和箱根汤疗的话我可能会推荐第2个。然后门票的话有箱根周游券的话是1700多吧，没有的话是1900，稍微贵一点，但是也可以接受。早上好，我现在要去热海，从小田站坐东海道线20分钟左右就到了热海。然后热海比较有名的应该是热海的花火大会，热海的一些早樱，很多动漫场景也在热海取景。電車の発車の前でも黄色い点字ブロックより我现在已经到了热海，刚出热海就发现这边的人流量非常的多，可能和箱根差不多，比小田园要多了。然后满眼都是温泉的字眼。热海从奈良时期开始就已经是非常有名的温泉胜地了。然后在日本的经济泡沫时期，这边也是一个非常非常受欢迎的温泉胜地。虽然现在呢不像泡沫时期有那么多那么繁华的景象了，但是依旧可以看见很多人是来玩的。OK， 那从地理位置上来讲，热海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地点。首先，热海是从东京到伊豆半岛地区必经的一个通道，而且也是从关东地区到关西地区要经过的一个地点，所以说地点对于它的发展也是有非常重要的影响。那现在我们走过的就是热海的温泉街，也是热海主要的商店街，全是游客。这个人流量应该和箱根差不多，周围其实大多数还是日本本地人。热海和整个伊豆半岛地区非常有名的一个食物叫金目鲷。金目鲷这种鱼类价格是属于是偏贵的，它的肉质非常的甜美。这边主要的做法呢，其实有点类似于国内的红烧，有点偏甜口的。然后我现在要去的一家店是用金目鲷熬制汤底来做拉面的，我现在要穿过这个商店街去那家店。日本有很多的温泉胜地，那鼎盛时期呢就是泡沫经济时期，那泡沫破裂之后呢，很多的温泉旅店其实就有一点荒废了。当然像热海和箱根这种地方的话，价格肯定就是要偏贵的了。
热海这边也有日归温泉，包括整个伊豆地区都有很多的日归温泉。这人流量是超出我的想象，而且今天是星期二啊，怎么这么多学生？他们不上课吗？就是这家，怎么这么多人？这前面感觉有30个人。这排队的时候就拿了菜单，应该大家都是来吃第一个的。味道确实很好。我看有的人点了饭，我没点。我本来想点那个他们家最好的带金目雕肉的拉面，但是卖没了，也鸡蛋都卖没了。吃完了，跟我进去的一共就8个位置，排队排了半个多小时，吃面吃了5分钟。就这我还矜持了，因为我看我旁边的日本妹一口一口的吃，我也不好太大口，不然我1分钟2口就吃完了。他们家带金目雕鱼肉的卖没了。OK， すみません。然后那碗面就是2口面，几根笋，一点点洋葱，汤底确实不太一样，没喝过，挺好喝的。但是没吃到金目雕肉，我现在很不爽啊！我想找一家红烧金目雕的，再吃一碗。反正刚才那碗面量也不多，起码吃几块肉。刚才只有1片猪肉。这家店好像是有鱼吃。热海大食堂2楼去看一下。这个热海大食堂加油，而且他家分量应该不多，点个定时就可以了。应该就是这一条红烧的。这个票买完之后还要去前台给他看一下，他才能给我端过来。要不是刚才那个服务生告诉我还在这等，这才对。尝一下，之前在网上一直看这个东西好吃，这个肉怎么夹起来有点硬？哎我去，就是红烧鱼的味道。这确实是红色的，这条鱼本身也是红色的。你们可以去网上看一下金目雕的图片，没熟之前是很漂亮的。这一整块还有点，那我只能直接啃了吗？没有我想的肉质那么松软。哎呀，站在这儿，他们家很实惠啊，生鱼片给这么大，这金枪鱼，我去这么厚，这是我在日本吃到最厚的一块。哇，这块也太大了。他们这个套餐才1700多吧？对，1700加上税1900。我终于知道为什么今天人多了。我好像赶上学生出游了，这吃不少啊。感觉吃大条的金目雕应该更爽。那如果你吃不到的话，就吃一条红烧鱼，味道差不多。一会儿在热海城里逛一逛，看看早樱，然后应该就回小田园了。这个厕所必须拍一下，就这么大，我进去之后差点没出来。热海是一个小的山城，它是建在山体上的，有很多的旅店都在山上面，所以在热海不要看着地图上很近，如果遇到上坡就傻了，这就有点夸张了。要骑自行车都骑不上去，如果回来的话，我肯定就要坐巴士了。都说日本的很多的年轻人就跑到大城市了，即便像热海这么热门的旅游地方，走出商店街之后，其实可以看到很多地方已经显得有些破旧了。之前说过，日本很多的温泉乡都是在泡沫
经济时期盛行，那个时候可能公司很多团建啊，每个人手里也都有很多钱啊，拼命的玩，去炒房。那等到泡沫破碎之后呢，公司不再带着员工到这种旅游的地方玩，那产业自然而然就开始衰退。最有名的就是鬼怒川温泉，能看见一点点的樱花，已经开始长叶子了。热海的早樱应该也是全日本开的最早的一批。这束花开的还算不错。到热海的海边了，这边应该是个小港口。热海是一个依山傍海的城市，在这里夏天看花火大会应该很美。车站好像在上面那个位置，一会儿我可不想走上去，我应该找个巴士坐。我现在在热海站，要坐车回小田园了。吃到了金目雕也就够了，然后看了一下海，感觉热海给我的感觉就是第一点，在海边看花火大会的话应该会很美，以后应该会再来。那第二点就是确实感觉到了日本的一些城镇，哪怕像热海这样的旅游城镇，其实人口外流还是比较严重的。从很多细节上能感觉出来，这个城市有一点点怎么说呢，历史的痕迹。那现在就回去了。我犯蠢了，刚才在车上玩手机，然后一抬头发现到了一个站，不认识，我一看地图以为坐过了，然后下车了，下车才发现原来是还没到站，离小田园还差2站。到了一个很小的站，一下车都没有人，然后旁边就是大海。然后的话，日本的住房很多都是靠近车站的，他们的设计逻辑和国内不太一样，国内往往是先有了房子，然后慢慢去修路，去往中心的地方去盖地铁。但日本往往是先修铁路，因为日本的铁路基本上已经属于垄断了，每一条线路都有各自背后的公司，他们是先修铁路，设几个站点，然后呢在一些站点上开始开发商业地产，然后开发周边的住房。我现在已经回到了 Airbnb， 然后之前我说他们这里有2本 guestbook， 都是在这个房间住过的一些旅客的留言，然后有来自世界各地的人，我也在上面留下了我的话，这是我写的，然后我读一下我在这上面的留言。2026年2月17日，在小田园度过了4个夜晚。这是一座安静而温柔的城市。我也去了热海和箱根，箱根的日归温泉让人难忘。春节那天，我一个人坐在海边，看浪反复拍打海岸。旅途中遇到许多善意，有人主动指路，也有人热情交谈。那些细小的瞬间让人心里很温暖。世界正在经历许多变化，在这样的时代里，理解与善意显得格外重要。真正的生活往往比想象中更平和。喜欢或不喜欢都不该只来自于想象，不如亲自去看一看这个世界。感谢这段宁静的时光。然后我还在上面写下了我这趟旅程去过的所有地方，之前视频拍的仙台还有青森，然后我还留下了自己的 YouTube 账号，如果后面有人的话，他应该会来看我的视频吧。
那今天就这样，明天打算去小田园城看一下，因为还没有去，然后再去一趟海边，然后再去一下香根汤寮，因为上次泡的实在是太爽了，所以明天还要去。对，然后我应该会在白天去，因为我感觉这边晚上人可能下班了，当地人都去泡了。那今天就到这里。今天天气真好，感觉前几天的时候都有点阴天。现在打算先吃个午饭，因为下午要去泡汤，太饿的话肯定不行。今天看海应该会很漂亮。在小田园车站有一家油面，都排队。他们家还有免费的饮料，还可以，价格也不贵。他们家面前就有很多调料，这个面上的很快啊，其实就是拌面，有蛋黄、葱、笋、猪肉，还有一点芝士。它有的会加洋葱酥，但是我没有点那个。这一份才1000块，大碗。先把蛋黄弄破，配上芝士应该很香。一会儿我可以再试着加点辣油，我没有点辣，加点油，辣油。它这个面太咸了，我天，太咸了。我刚才吃完了，我天哪，这个面啊，齁咸啊！我一个东北人，能让我觉得咸的食物，那基本上已经是极其不健康的。味道可以，就是太咸了。而且日本人吃面有个特征啊，他们通常要把汤都喝了。但我今天吃的是拌面，所以我看到有些人吃完面之后还要把水倒在碗里，然后把那个粘稠的油底也一起喝掉。那我确实喝不了了。我今天吃的这个东西啊，是油拌面，它其实是拉面的一种延伸。拉面基本上就是我们所说的汤面，你是要用猪肉或者鸡肉去熬制汤底的。关于拉面啊，很多人会以为它是日本的一种传统美食，其实不是的，它确实是日本现代非常有代表性的食物。但是日本传统的食物其实是米而不是面，那为什么拉面成为了日本非常有代表性的一个这个饮食呢？首先，日本的拉面是源于中国的面食。最初的日本拉面呢是非常有名的横滨拉面。横滨作为一个港口城市，历来就是文化交流比较多。那中国人呢把拉面带到了日本，所以日本的中华面其实就是日本拉面的始祖。那拉面是如何大规模普及的呢？其实还是源于二战之后，日本被美国驻军。那当时二战之后资源短缺，那美国人呢带来了大批的小麦，所以小麦就成为了填补这种主食空缺的一个原材料，面食也就逐渐的发展了起来。像我们现在所熟知的福冈系拉面，也就是大名鼎鼎的伊兰拉面，到北海道拉面，其实都是那个时候开始伴随着日本的经济腾飞大规模普及的。现在我们就走去小田园城，就在后面，一会儿就到了。说起小田园，很多人的第一印象是小田园是一座小而美的城市，也是去箱根的一个途经点。但其实它在日本上算是一个很有历史感的一座城市。小田园是战国时代北条氏的大本营，也是关东非常重要的一个军事据点之一。如果看小田园的地理位置的话，你会发现北边是靠着箱根的山脉，南边呢是相模湾。从关东地区到京都地区必须要经过这个地点。那在古代武器都没有那么发达的
情况下，地理位置很大程度上就决定了它的军事实力。小田园这里曾发生过一场小田园战役，被认为是日本战国时代的结束。也就是说，小田园收复之后，或者说被丰臣秀吉统一之后，日本就彻底的结束了战国时代。天守阁主要就是一是战略功能，起到一个瞭望台的功能，所以它通常都在很高的地方。第二个就是它本身是一种权力的象征。小田园天守阁是要收门票的，510一个人。OK， 我们进来了，拿了一份中文版的说明。我们现在逛的小田园天守阁其实是后期修建的，原址已经被破坏了。这边写着小田园天守阁是规模的话排名第7，最大的是大阪的天守阁，然后是名古屋的。小田园在第7位，高27.2米。这边是小田园城地带的城主。从北条氏之后呢，就是大久保氏，其实都是德川幕府下的人员。这个是小田园城以前的地图。其实天守阁的基本的设计理念都差不多。首先在最高处易守难攻，然后周围要有护城河。小田园战役是怎么打的呢？古代打仗基本上就2种，第一种靠人去拼命，要么长枪，要么弓箭，要么战马。然后就是第二种，包围、围困。小田园是在被围困了几个月之后投降了。之前说过，现在的小田园城已经不是最初的了，是被重复修建过几次，中间发生过战役，还有这种关东大地震。小田园天守阁上面可以在户外去俯瞰整个小田园市，前面镜头正对的方向就是箱根地区了。从这个角度其实可以生动说明小田园的地理位置。中间这一小块是平原，居民都住在这里。再稍微远处一点，北边全都是山脉，所以它真的称得上是一个战略的要地。这里有一个非常有趣的一个小知识吧，就是我们都知道日本天皇是权力的最高象征，但其实很多时候天皇是没有实权的，实权都是掌握在古代的像大明手里，或者在幕府时代德川家康手里。那什么时候近代来讲天皇第一次集中权力呢？是明治天皇。在当时幕府政权已经掌权了200多年。幕府时代日本一直都是一个闭关锁国的状态，和大清一样。当然了，还是有少部分港口在开放贸易，比方说长崎地区一直都是一个贸易港口，和中国做生意，和当时的琉球做生意，和荷兰人做生意。那直到美国的黑船开了过来，强迫日本打开国门，开放贸易，开放港口。那日本的一些人也意识到了，在当前的制度下一定是会有一些问题的，所以有一批人开始帮助当时的天皇明治天皇去进行中央集权，重新掌握权力。于是出现了倒幕派，要扳倒幕府政权。那这些人呢，里面有2个人很有名，一个叫伊藤博文，就是日本现代的第1任首相，另一个叫大久保利通，帮助日本设计当时的一系列制度。很有意思的是，大久保利通的后代有一个人叫麻生太郎，也就是前任的日本首相，然后也是现在的日本的自民党的总裁，所以这个还是挺有意思的，对吧？
这边很有趣啊，有很多小田园自己限定的这个叫啥来着？哦，对了，这个叫扭蛋，有很多小田园自己限定的扭蛋。这个好 Q 哦，这个有织田信长、丰臣秀吉、德川家康、狗狗，他们仨是什么关系呢？就是织田信长是丰臣秀吉的老大，丰臣秀吉是德川家康的老大啊，就是这个顺序。昨天在热海没看到的早樱，竟然在小田园城看到了。刚才从小田天守阁走过来这一路，感觉越来越喜欢这个小城市了，非常的安静。这条路再走一走就到海边了。我现在要去香根汤寮泡温泉。刚坐巴士到香根汤本站了，香根还是这么多人。我今天要尝试去找他们的接驳车。我在网上查，应该是要从车哦，我看到了，牌子上写的香根汤寮，就是出口的地方。宋营香根汤寮，下去应该就有了。日本这个巴士司机都是老司机，香根汤寮到了。这边拍一下，这边都是私汤，进去之后它有很多私汤的房间，然后在前台他刚才问我要不要私汤，我说不用，因为公众浴池大一点，我也不需要什么私汤。不过价钱的话，你们可以提前在网上看一下。接驳车的时间，我泡完了，香根汤寮太爽了，非常推荐大家来。感觉人还好，没有很多。我觉得白天来的话人会更少，因为可能这边很多高中生成群结队来，他们放学之后就会来。然后无论是从设施上、干净程度上、泡汤体验上，还是休息的位置，我觉得这里都比天山汤之乡要好。那边也不错，但这边更好。这边有很多休息的地方，但我泡到晚去了，就没有时间休息了。然后刚刚巴士时刻表也有拍，这边回香根站也很方便，大多数还都是本地人。这边里面有图书馆，你可以拿很多漫画书去看，然后里面还有付费的按摩的地方。车正好在这儿，很好泡，下次还来。这边有很多人是直接坐小田急浪漫特快直达新宿。我明天的话就会去东京了，我会在东京住3晚，不过最后一晚是在机场附近住。所以其实东京是一个3天2夜的行程，然后明天白天我会先去横滨玩个半天，去转一转。我是第一次去横滨，所以如果你对我之后的行程感兴趣的话，可以点个关注，然后看我下期视频，谢谢。